Battlefield 1 Let's go Battlefield 1快速配对 OK 好的各位欢迎来到 Battlefield 1我的耳机呢？我耳机呢 ？What？ 我的耳机呢？等一下，你是哪里来的？他在看左边。哦，他 What？哦，我不懂，你们为什么我的玩具兵会跑到这些地方来 ？Oh my god！ 各位有话好说，好不好？我现在必须去玩 Battlefield 1，所以耳机可以还我一下下吗？一下下就好。Sir, no, sir. OK。好，你们留着。OK。我绝对不会让一些玩具兵打乱我玩 Battlefield 1的兴致。我记得我准备着的，好多年前我准备着的。哦，没有错，还在这里。经过了这么多年，它居然还在这里。Yes， 各位，我们有救了。你们还有 Battlefield 1的影片可以看了。我有准备。没有错。哦，跟我当初准备的情况一模一样。一个超烂的耳机，上面都是灰尘。还有 X Round。好的，各位，我是小 J。那前面的这个开头，我们开玩笑归开玩笑，主要是要传达2个重要的信息给大家。第一，永远要小心提防着家里面的那些玩具兵，说不定哪一天你们的耳机也会像我一样被他们强行给抢走。就因为 Battlefield 1跟 PUBG 出来之后，我们就再也没有跟他们玩过了，他们就心生怨念，然后夺走我们的耳机。那第二件事情是要介绍今天这部影片的赞助商，没有错，我的频道现在是有赞助商的。我的赞助商是 X Round 英霸声学公司。那首先我先感谢他们赞助我今天这一部影片。那前段时间他们联系我说，希望我能够测试并且介绍他们的一个最新产品，叫做 X Pump Premium。那什么是 X Pump 呢？简单来说 ，X Pump 是一个音效卡。那你可能会问说，那市面上有那么多音效卡 ，X Pump 有什么特别的？那在我能够解释 X Pump 的特色之前，我必须要先简单的跟大家介绍一下声道的概念。那目前来说，一般的喇叭跟耳机都是双声道的。如果你有那种家里有那种喇叭旧的，你可以发现它就是左边一个，右边一个喇叭。那在现实生活中，我们的声音不是只来自2个方向，我们声音是来自360度的方向的。但是双声道的耳机跟喇叭，它们没有办法有效的把360度的声音效果给呈现出来，所以说市面上现在有很多5.1声道或者7.1声道的这种耳机跟喇叭，他们做的就是这种环绕音效的处理。那他们处理环绕音效的方式不太一样，喇叭的方式是直接在你的房间里面装各个不同的位置，直接装6个喇叭，那透过不同的喇叭在不同的方向播声音出来，来制造一个环绕音效的这种感觉。这个解释非常的粗糙，但是我们姑且先这样的理解。那跟喇叭不同的是，耳机做不到这一点，因为我们人就是2个耳朵，所以当你把耳机戴上的时候，不管你怎么戴，它都是一个在你一边在你的一个耳朵上面，所以说它没有办法像喇叭一样，比方说有个喇叭在你的右后方播声音给你听，但是耳机是做不到的，所以耳机没有办法从硬件上处理，就只能从软体上面处理，透过处理器的运算来把从我们的不管是电脑还是手机还是任何播放声音的
器材那边的声音传过来的时候，进到耳机的时候有一个处理器先分析这些声音它来自的方向还有各种细节，经过处理之后再播给我们听。那我举个例子来说，比方说今天假设你的身体右后方有一个爆炸，那你听到这个爆炸声的时候，应该是你的右耳会比你的左耳先听到一点点，然后你的右耳会听到的比左耳更大声。所以这些环绕音效耳机，他们就是处理器，就是能够分析出这些细节。经过处理之后，他们播给你听的时候，他们也会考虑到这些时间差还有大小声，所以右后方的声音，等一下播给你听的时候，右耳先播，然后比左耳再播，然后右边的声音大一点，左耳的声音小一点，利用类似像这样子的处理方式，营造一个你右后方有一个爆炸声的感觉。那这就是 XPOM 进场的时候了。XPOM 基本上就是我刚刚所形容的这一种处理系统，原本都是装在这些昂贵的 5.1、7.1 声道耳机里面， XPOM 把它们抽出来，做成一个独立的装置。那这个装置非常的小，你们看到就基本上是一个 USB 硬盘的这种大小，而且非常的轻。那把它做成一个独立的装置有什么好处呢？好处就是以前你买了一个 7.1 声道的耳机，你就一定只能透过这个耳机才能够听到 7.1 声道的声音。但是今天任何一个耳机，你只要把它接上 XPOM， 出来的声音就是环绕音效的，等于是说你不再拥有一个 7.1 声道的耳机或是 5.1 声道的耳机，而是你直接拥有所有你身边的耳机都变成环绕音效的一个器材，就是 XPOM。这个 XPOM 可以把你身边的所有的耳机、喇叭，任何能够播放音乐的东西，只要它有一个 3.5mm 的音源线或是 USB 的接头，你就可以把它接上 XPOM， 让 XPOM 把从音源出来的声音经过处理之后，透过它的处理器分析，再从你的音响或是耳机播放出来。那说了这么多，大家一定都很想知道，那到底听起来是什么样的差别呢？那这边我录制了一段 Battlefield 1的游戏过程，那在过程中我会不停的切换 XPOM 的加成效果，大家请戴上耳机仔细聆听，应该是可以很清楚的听出有没有 XPOM 加成的差别的。Watch it, boys!好，那看完刚刚的片段，我相信大家应该都能很清楚的听出一般的声音和经过 X-Round 处理加成过后的声音之间的差别了。那在这边，我想给出我对于 XPOM 最终的想法。那我个人认为，在游戏方面，一直都存在两大分类。第一类是剧院型游戏，比方说《刺客信条》、《最后生还者》、《碧血狂杀》等等等等的单机游戏。那这些游戏他们拥有非常好的画质还有音效，那基本上玩这些游戏的时候，很多时候就像看电影一样。那玩家们讲求的是代入感，希望能够身临其境。而另一大类是竞技类的游戏，像是 PUBG、红彩6号、BF1、CSGO、Overwatch 等等。那在这些游戏中，声音就代表着讯息，而玩家们会很仔细的去听每一个声音、每一个脚步声、每一个枪声和爆炸声。而有时候能不能够准确判定声音的方位，就是决定你生死的关键。
而 XCOM 在第一大类的剧院型游戏中表现已经是非常突出的了。你基本上把 XCOM 接上你的 PS4 或是 Xbox 或者任何的喇叭，你就可以享受那种身临其境的感觉。但是我们都知道，这一方面其实相对来说是比较简单，是比较容易达成的。所以我不停的去测试、去挑战 XCOM 的点，是在于第二类游戏里面的表现。而非常令我意外的是 ，XCOM 这方面的表现其实也非常突出。我刚刚给大家展示的片段中，有一部分是有一名敌人从我身边跑过，那我这边再给大家展示一次，做个比较。大家应该可以很明显的听出这两段影片中敌人脚步声的明显程度相差有多大。当然，你说今天没有 XCOM， 我听不听得到这个敌人？我当然还是听得到。其实 XCOM 只是给了我大约10%到20%的加成，但是在竞技类的 FPS 游戏中，很多时候就是差这10%就能够决定你是死还是活，是赢还是输。那最后，我想给出几个我个人觉得 XCOM 值得入手的原因。那首先，当然是它的便利性。XCOM 它真的非常的轻便，而且几乎它可以接上任何的耳机。那拆解也非常的方便，所以今天你完全可以坐在电脑前面，把它接上你的头戴式耳机，打几场 PUBG 或是 BF1。而且这边我要提一点 ，XCOM 的第2代版本已经不影响到你使用头戴式耳机上面的耳麦，所以你接上去之后，你还是可以使用你的头戴式耳麦。那你打完了 PUBG， 打完了 BF1， 可能朋友来到家里了，你就把它很简单的拆下来，接上你的 PS4， 大家坐在电视前面玩一些单机游戏。玩完了，大家肚子饿，晚上出去吃饭，你一样把它拆下来，接到你的耳机上面，沿路听音乐，而且不用担心它没有电，因为 XCOM 的电力续航能力是高达7个小时的，所以我真的觉得 XCOM 非常非常的方便，而且非常非常的多功能。那再来第二个原因，现在只要是认真玩游戏的玩家，几乎都会去买一个电竞耳机或者是环绕音效耳机。其实这两个东西很多时候是一个东西。但是一个 XCOM 它就可以把你手上的耳机就变成一个电竞耳机，而且它不局限于只是一个耳机。那第三个原因，价格。虽然说表面上我们看 XCOM 它将近要4000块台币，好像看起来很贵，但是其实我个人觉得现在的市面上好的电竞耳机其实并不会比 XCOM 便宜到哪里去。而且同时你买了 XCOM 的同时，你还买到了 XCOM 的便利性、多功能性。其实你就这样想吧，今天你拿同样的4000块钱，你去买一个电竞耳机，那你就是得到一个电竞耳机而已。它可能太大，你没有办法，你不会带出去搭公车的时候，你可能不会带这个耳机。你玩 PS4 的时候，你也不会想要带这个耳机，因为拆下来再接上去很麻烦。但是今天你买了一个 XCOM， 你等于是拥有无数个电竞耳机，同时你还拥有了无数个环绕音效的喇叭，同时你还拥有了无数个环绕音效的手机耳机。所以其实我认为 XCOM 是一个最划算的选择。好，那到这边基本上就完结了我对于 XCOM 这个产品的介绍、测试，还有我个人的评价。那这算是我第一次做一个真正的开箱评价影片。那我真的一定有很多做的不好的地方，那我希望大家能够谅解的同时，也能够不吝指教。那这是我第一个评价影片，我是真的蛮认真去做的。我基本上在这个影片里面，我所说的都是我自己测试过的。那我个人对这个东西的评价，都是我真心这么样的觉得，那我才会去推荐这个东西给大家。我觉得应该任何的这种开箱和评价影片，都会有一种嫌疑，就是你受了这个厂商的赞助，你拿了他的东西，所以你是不是要替他说好话？那我真的觉得，其实至少我对于做这样子的影片，我定下的初衷和规定是，我不会去刻意曲解说这个东西它其实不是那样，而是故意去把它说成是那样，就为了让它看起来好一点。我觉得我在这个影片里面，我至少问心无愧的是，我传达给大家的讯息，表达给大家的看法都是真的。那我把真的讯息给你们，给大家去吸收之后，你们可以做出你们个人的判断，因为本来东西就不是绝对适合你的，
有些时候有些东西适合这个人，有些东西适合那个人，有些东西适合这个情况，有些东西适合那个情况，不可能有一个东西是我推荐给所有人。大家必须要根据自己的情况、经济情况，还有使用的情况来判断 XPOM 是不是一个属于你的产品。OK， 那到这边基本上这段影片就可以完结了。但是我最后有一个小彩蛋想要给大家，大家还记得我在开头的时候展示给大家看的那个很烂的那个耳机？那个耳机真的是我大概将近10年前买的吧。那我基本上都没有怎么用它，它就放在一个柜子里面长灰尘。那为了挑战 XPOM 的功能，我前天的直播，我们直播了一晚上的 BF1， 我都是用 XPOM 加上这一个耳机去直播的。那我不但用这个耳机，我还做了一个挑战，就是那天晚上我们的挑战是要用 Colibri 去拿到击杀。那有玩 BF1 的朋友们都会知道 Colibri 是一把非常小、伤害非常低的手枪。所以我这边剪了一个那天晚上的 Colibri 击杀集金，那这边给大家看一下，算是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就是说今天拿一个烂耳机接上 XPOM 也是可以有一定不错的表现的，因为我们都要用 Colibri 做到击杀，你必须要有非常多的这个事情都要能够顺利才能够做得到，所以希望这个影片就是大家看着好笑的同时，也可以当做一个对 XPOM 这个产品的参考。那我是小 J。到这边就准备跟大家说再见了，请不要忘记在下面留言，还有分享，按喜欢我的这个影片。如果你不喜欢，按不喜欢，没有任何的问题。感谢你们大家的收看，我是小 J， 我们下次再见。Help me! Yes, Colibri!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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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ome on! 就差那么一点点。Yes! Get wrecked, Tigor! Ow! Oh shit! No! Stop! Stop it! Stop it! 我跟你讲，你们就是太弱了，你们不懂我的强，你们不懂我的强，你们不懂我的强，步枪不懂 Colibri 的强。Oh, get headshotted. Oh no！ 谁抢我的杀 ？No！ 我的 Colibri 击杀被抢了。我想到了终极的 Colibri 使用方法。Get wrecked！就是3滴血 ，Come on， 谁都不准杀他，他是我的哦。Get wrecked。Come on， 不要再滑了，怎么那么滑？哈哈哈哈哈！哦 ，what the hell！ 我听到有人在我旁边。有人吃到这看那什么场景？我看着一个人刺刀追着一个人，然后一个人被他吓得一直在绕圈圈。这个，哦，后面还有一个风。哦，是我被这个树经过树的时候，鸟会飞。哇！哦，是叫王汉特吗？经过树的时候，鸟会飞起来，特别恐怖。哦，shit，这坦克
哟，不好意思，有点生气。又一个不要死的人。我今天一直遇到这些不要死的人，特别不爽。Nightmares creep while you and me repeat. This bittersweet heat is suffocating. I'm waiting and always hesitating. Kryptonite desires set my heart afire.